牙膏可以洗脸吗？相信大家都对牙膏很熟悉，平时可能就只停留在用它来刷牙的概念上。听说牙膏可以用来洗脸，你们听到了这个消息有没有被吓到呢？其实牙膏确实可以用来洗脸，有的人使用洁面乳或者其他的护肤品之后，会发现洗完脸后越来越干，有的洗了脸还是油大大的，但是使用牙膏洗脸，反而发现脸上的油少了。而且比起以前用护肤品的时候舒服了，所以用牙膏洗脸可以减少脸部油脂的分泌。用牙膏洗脸也要注意时间，清晨用牙膏洗脸可以及时清除夜晚附着在脸上的油脂和代谢废物，保持皮肤清爽，有利于皮肤呼吸、排泄和吸收营养。晚上用牙膏洗脸有利于清除日间尘埃、细菌等残存物，去除堵塞毛孔的污垢，利于皮肤的修复和获得营养。以上就是关于牙膏能不能洗脸的回答，希望能够帮到你们。